小西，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妈说你怀孕了，所以让我来看看你。快进来。小西啊，我怎么看你好像没什么精神啊？哦，可能这两天没休息好。哟，哥来了。妹夫啊，你可不能欺负我妹妹啊。瞧你说的，她可是我媳妇儿，我能欺负她？平时啊，我都是听她的，是吧？妹妹啊，有空的时候啊，一定要多回去看一下咱妈，妈都想你了。妹妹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我，是不是你打的？是他打的又怎么样？我家的事你管得着吗？你？你家的事情我可以不管，但是你打我妹妹肯定不行。我那时候都是这么过来的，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过两天就好了。你经历了什么？我不感兴趣，但是你打我妹妹就是不行。我听你这意思啊，好像还挺支持的一样，真是为老不尊啊。你，西梦，你怎么跟我妈说话的？她可是你长辈。好一个长辈啊，竟然重用自己的儿子打他怀了孕的儿媳妇。像你这样的长辈啊，我可高攀不起啊。你说什么？怎么，我说的不对吗？还有你，我妹妹在家的时候也是个娇贵的小公主，可嫁到你们家受尽了屈辱，活得像个下人，就你这样的也算个男人？她现在是我的女人，我的家事就不用你操心了。再说了，就一个农村女人有什么好矫情的？农村人，农村人怎么了？没有农村人你吃什么喝什么？我妹妹她善良好欺负是吗？你要干什么？你给我娘家来的小屁孩撒什么野啊在这里？哥，还有你啊，等她走了看我怎么收拾你。我看你是没有这个机会了，明天带上你的户口本，咱们啊民政局见。走，妹跟哥回家。